是流动的，血液是流动的，生命是流动的。在片刻静止时，一切依旧在流动。随着一切的流动，让我们一起来练功吧。好，我们继续进到练功疗愈这个单元。好，要来和大家聊一聊这个龙潭湖，非常美丽的一片山林跟天然的龙潭湖，是会让我很感动的。也就是说，所以我虽然没有在现场做实况录音，但是我在事后我还是很想跟大家来分享在湖边散步的过程感受到的那种感动。从刚刚我就有说到这个湖水是天然的，也难怪会给人一种特别不同的频率，我觉得很开心。如果是自己觉得喜欢的舒服的感觉，那个频率就是很高的频率。那频率很高，也就表示这个舒服跟喜欢的感觉会让我们很喜悦。无论是否是一个阴雨天，你知道吗？我们还是可以感受到那个天地宇宙他们在互动，在大自然中，自然界里面的万物，他们都在那里享受这一片天然湖畔提供给他们的一些自然的生态。我觉得这件事才是我们要去到那个地方的一个初衷。倒不是跟着大家去观光，这是不一样的。所以也才因为如此，我才能够留到晚上7点我还在那儿来。你们想想看，一个湖边已经落日以后，我还会留在那儿吗？不是就黑摸摸的吗？但是我在晚上黑摸摸的时候，我仍然可以感觉到，而且我也拍了许多，就已经是夜幕低垂，还能够感受到那片湖的宁静，还有四周的一些微微的光线，还有山岚，还有那四周有一些夜间的动物的声响。你们知道吗？这些都非常的宝贵啊。所以我在这里也很想跟大家来说说，还有分享在那里我所遇见的。就是在路边不是看到很多蓝雀，它们飞走以后就看到很多的水鸭，白色的水鸭，黑色的红面番鸭，然后呢，他们都会到那个岸边栖息。到了傍晚的时候，他们就要回巢栖息，他们就会躲在那个岸边。然后有一些呢，他们会躲在草丛里，草丛的底下，还有一些是那个夜鹭，夜鹭有大只小只的，他们会在傍晚的时候就回到那个岸边的水中的树，然后会栖息在水中树的树干上、树枝上。你会觉得好妙哦，为什么你们的两只脚细细的，然后可以站在那么更细的树枝上，你可以站得住？所以你有没有想过它们的体重有多轻啊？想想看，一只鸟的羽毛好轻哦，它无论大只小只，它都可以站在那个枝头上，然后就把它的眼睛闭起来，然后整个脖子缩进去，把它羽毛也是往内一缩，然后它就睡觉了。看着这个景象真的很感动哎。然后还有在湖的
比较深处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好多的山的交汇处，就有一个深入到山谷里面的一块森林。那里好美哦，好美好美好美，我已经拍起来也会分享给大家。然后湖面因为在傍晚前会有一阵一阵的光，一阵一阵的风，你们知道吗？光是那个涟漪一圈一圈的展开，我都可以着迷了很久，都回不过神来。还有那一阵一阵的风吹起，好，你知道那个湖就会从风吹过它，好像就把它掀过去，就是用他的手这样去抚摸，然后那感觉你就看到它从这边移动到那边，移动到很远的地方。如果这时候有一阵光，傍晚的光，那么你就看到那个光跟那个水波会跑。这就是我的练功，光是看这个就让人心旷神怡，喜悦万分呐。OK， 我们休息一会儿，等一下继续聊。继续讲到夜幕低垂的龙潭湖，我拍了好多张夜幕低垂，已经是昏暗的天，然后远处有微微的灯光，你会感觉到好宁静，就在那里，你会不想离开，你会很想要在那个宁静里看着那一片湖，看着那片山，在昏暗中，山岚飘过来又飘走，然后你的心是非常的宁静，就如那一片湖面一般的平静。虽然总是会有一些涟漪，总是会有一些波纹，但那个湖水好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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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表面上的那些来来去去，又何足让我们去受到更深的触动呢？或者是还有更深的触动，是和这世界，是和大自然，是和万物一起相拥，然后进入睡眠，进入夜中，进入那黑夜里更深的深邃的宁静之中啊。所以其实在龙潭湖的那一天的几个小时里，我有很大的收获啊，再加上我那天没有录音嘛，所以其实我就是在感受它，静静的感受它，静静的不受打扰的感受着它。整个湖面带给我的，它会有声响哦，它不只是一个
简单的湖面，它其实就在告诉我，我的心就是这个样子的。我之所以可以宁静地待在那儿，那是我和它一起共振到的宁静。这件事给了我很深的触动。好，我们家的小猫咪又来了，很可爱。在宁静的时候，你就会听见非常清晰的声响，但是这些声响不会打扰到我们的宁静，就像那片湖面一样，再多的声响都不会使得它因为这些声响而有所改变吧。这就是我那天的练功。在那里呢，你如何安住你的心，在夜晚不会畏惧任何在黑夜中的一些未知。这和过去的我非常的不一样了。我不再那么样的不安、焦躁，或是有很多因为我的无知而产生的一些慌乱。我想大自然给我的就是养育我，使得我看见我自己的慌乱，然后养育我，让我感受到它的爱，因为那么美而产生了很深很深触动。那些触动就是爱的触动，除此之外没有别的，就是爱的触动。所以当你拥有了这份爱的触动，拥有了那个美感，它都在你的内心深处深深的住进来，影响你，使得你也有能力去把那份美跟爱活出来。 OK， 很开心在这里和大家分享这些，一个没有实况录音的大自然的疗愈和练功疗愈，希望能在这里和大家一起成长，一起茁壮，和你分享爱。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咯。